虽然闹钟又坏掉了，但是我看到蜻蜓，它是不是应该要出去啊？然后我是不是不应该用手碰它？干，对不起，拜拜。今天只有一堂早市，然后2个小时，然后我就回家了。然后跟大家分享，我的 iPhone 只会响1声，就是闹钟只会响，铃声只会响1声。然后我最近都迟到，我都惊醒了，哦干，然后就冲去学校。可以问客服吗？然后我就去问客服，然后客服就跟我说，你可以更新软体，然后可以换铃声，然后后来给了一个有用的做法，就是重新开机。大家遇到什么事情，重新开机就对了，重新开机就好了，应该啊。如果我明天再迟到的话，我们就会知道有没有用。晚上要去上体育课，加油！是空余我没有上过空中瑜伽感觉就很酷。我刚刚在看书，然后就有看到一个点，就是他讲的，就是他说，就是其实我们在跟不管是任何人互动啊，跟朋友、跟伴侣、跟家人，可能我们跟他的相处模式是我们希望我们被如何对待，但是不一定是对方想要的。就可能我某一个朋友是喜欢被拥抱的那种爱戴方式，但是我可能不是一个喜欢肢体接触的方式，那我可能就会用我可能喜欢的方式。我喜欢准备精美的小礼物啊，或者是小卡片，但是可能对方就觉得好像还好。然后，但是我觉得如果可以有意识到这件事情是好的。但是如果你没有办法意识到这件事情，然后一直去跟对方摩擦碰撞，然后你们一直在摩擦碰撞的过程中，但是你们是不知道对方的这个部分的话，或者是有意识的知道我刚刚讲的那个部分的话，我觉得会磨合比较久，那可能会到一半就放弃，或者是会觉得说，可能会觉得对方为什么都不懂自己在想什么，或者是就是自己为什么永远都达不到对方要求，然后就觉得很烦，然后就觉得算了，这我，对，我超级无敌想睡觉，现在要去搭捷运，然后去上体育课，耶，运动 outfit， 真的很懒，我真的没有办法，要带衣服，然后还要去。做不到，对不起了，世界大众的眼睛。我真的超爱这个体育教室，就是在一个可以接受的预算范围内，然后老师每个都超好，我基本上目前还没有踩。然后今天上的是空余，超好玩，真的超级无敌好玩，救命！然后回家就是要赶快继续读书。然后准备一下睡觉，早点睡。不然我真的好想睡觉。